又有乎我的视觉神经逐渐扩散，而得无限之域外，天地间连续不断变调的风景，随着电梯急骤上升的水线而惊叫。舍勒河还在脚下平平静静地流着，米拉堡桥的没落的桥墩如一具斜斜的纪念，分明的大理石雕刻灿然复写一段美丽的情话，任人眉皮甚至戏谑的摇着。而你依然卧立在小煞触犯的薄雾中，轻轻旋转修长的肢体，懒懒睁开黑亮的眼睛，而巴黎大地仍在沉睡，以及微弱的呼吸。为何，为何我的赞叹的话语却径直从那一排排充满几乎图案的方格溜走了？你的峭壁般挂大的风采，云痕苍恶参差无际，令我这个万里外陌生的访客会不会被波浪的七上八下，不知如何是好。那么就让他与暗阵与浮云与大寂寞一同比翼飞翔吧。